一斤面八两半的三只水和的这个面呢，做大饼非常好吃，而且又暄软。想学习，我们接着往下看，今天给你详细的讲解。首先呢，我们十斤的面粉放入八斤半的三只水，也就是六七十度的水，比较热，这个水一直打，大家看，打出面泡泡以后，打出面泡泡，大家看，就这个样子啊。此时此刻，我们就开始做饼了。案板上放薄面，今天做的是一斤二两的面剂子，大家看手法，我们用手一撩一叠，一撩一叠，撩一周以后呢，我们就得到了一个圆剂子。翻过来一个圆剂子，拍点薄面，然后呢开始擀，一擀一翻个一耷拉啊，然后一动薄面，这样的话面比较软，勤动薄面呢它不粘案板。擀成一个面片以后，刷上色拉油，撒上盐，然后大家看手法，从中间拉开，拉开以后卷的时候一边一定要对齐，最后上三分之一处，像圆规画圆一样一画，然后把边和屁股底下这个口都收好，收好以后我们再擀，擀的时候左右擀，耷拉起来动薄面，勤动薄面，一定要勤动薄面，翻个再擀再耷拉，然后再动薄面，因为面比较软，薄面必须得将成动，否则就粘案板了。最后我们擀成一个椭圆形，厚度大概就跟咱们家筷子的厚度差不多，或者比那个薄点也行，然后耷拉起来一抖薄面，锅温200度，上下200度上锅，大家看上锅以后轻轻一整形，盖盖，等凝固了以后我们就可以刷油了。我建议大家刷豆油，刷豆油比较金黄，然后呢我们翻个试一下它会不会起泡，大家看非常快速的就起泡了，而且手法得当，它可以把电饼铛盖顶起来，大家看就这个效果。我们盖盖也能给它支撑一会儿，大家看。